女人回头时猛然发现，丈夫竟带着秘书出现在妇产科门口，这让她简直难以相信，暗中躲在角落里观察着两人的举动。方唐刚才就发现了高家维不对劲，接个电话都要跑大老远。喂，我在医院，有再着急的事回头再说行吗？我也在医院，也要做手术，帮我签个字，别的不会麻烦。丈母娘的手术成功，直接打断了高家维的思绪。事后他一直想找个机会离开这里，趁方唐不注意，谎称要去打热水。高家维前脚刚走，方唐就收到了闺蜜的关心。怎料在翻看手机时，无意间刷到了秘书马小欧发的朋友圈。方唐打开一看，竟发现照片上的病房和母亲住的一模一样，这让他一时想到了什么。高家维着急到洗手间接通电话，竟听到了不可思议的消息：宫外孕，要手术啊！我马上过来啊！就在男人准备冲去解决问题时，不料妻子却从背后叫住了他。水打好了吗？手机没电了，我去借个充电宝。我这有。男人内心慌乱不已，焦头烂额的事情让他坐立不安。他想尽一切办法离开这里，谎称妈出事以后方唐什么东西也没吃，这样下去不是个办法。然而方唐的心中却若有所思，怎料高家维竟浑然不知，自己俨然已经掉入了圈套之中。你好，帮我看一下12床的病人，我有点事儿。哦，好，谢谢。高家维急匆匆地从楼上跑了下来。就在男人准备和马小欧说点什么时，怎料医生却叫他进去检查。我有话想跟你说。等我出来。马小欧刚一进去，高家维便直接离开了。然而两人的见面恰巧被躲在角落里的方唐看到。尽管母亲已经脱离危险，但方唐的情绪始终低迷，他不愿与高家维过多的交流。妈这病啊，不是1天2天的，这是持久战。咱俩别都先熬倒了，换换班。我不放心。我在这儿你有什么不放心的？正因为是高家维在这里，让方唐才更加不放心。他不清楚妻子什么意思，话语之间逐渐没了耐心。就在他准备出门离去时，怎料方唐却突然阻止，自己先夺门而出。事后他给大宇发去短信，心中已经做出了抉择。两人见面商谈下一步的应对之策。虽然已经掌握了一些证据，不过最重要的还是弄清楚高家维的经济收入，否则始终是个麻烦。方唐准备与马小欧见面，之前都有了手撕的想法，可自从听完录音后，反倒没有那么着急了。他出发前精致地打扮了一番，鲜红的唇膏涂抹在嘴唇上，搭配上多年不戴的精致耳环，并还熬制了一锅红枣小米粥。装好打包来到了医院，虽然不清楚方唐要干嘛，但甜瓜觉得此事绝不简单。多少女人都毁在了不冷静上，但冷静不是装作不知道，真正的冷静是要把主动权掌握在自己手上。女人只是来公司送个文件，竟不料意外发现丈夫在给女同事按脚。她看着两人打闹的场面，顿时愣在了原地。方唐来了，你怎么来了？怎料方唐并没有指责两人的行为，反而从容淡定的和奇妙有说有笑。丈夫见此情形，顿感大事不妙，赶忙出门找下属麻烦。就在这时，奇妙准备离开这个是非之地，怎料方唐却问起包包的事情。她昨天无意中发现丈夫口袋里的小票，起初以为包包是送给自己的，怎料打开一看，竟是便宜货。然而小票上的款式竟和奇妙背的一模一样，这让她不禁怀疑了起来。你昨天那个包也特别好看。我那白包，那是我去年在巴黎买的，都用旧了，老款。两人相互寒暄过后，奇妙慌乱地离开这里。可他刚出门就拿出手机暗示着什么，男人见状像似明白了一切，这让他的心中若有所思。方唐看着鱼缸里的鱼，话语间透露着言外之意。之前养狗喂个食都把丈夫难死了，现在竟有闲工夫养鱼。高家维慌乱解释，声称算命大师说养鱼对生意有好处，丈夫正准备亲密一番，以此来掩盖内心的恐慌。就在这时，小秘书走进来，让高老板在团建合同签字。方唐听到后立马嗅到危险气息，她想随同一起去，怎料却遭丈夫无情拒绝。那个地方又远又晒，蚊子还多。在方唐的软磨硬泡下，最终高家维无奈地答应了此事。与此同时，奇妙刚出门就和助理聊了起来。他认为方唐突然到访目的绝不简单。怎么判定一个女人开始怀疑自己男人呢？从她的步态、眼神，还有语调，这3样。方唐是个顾家的猫，肯定是耗子出问题了。猫今天来洞里找证据。当晚高家维回家后，故意将买好的礼物藏了起来，并刻意把手机放在桌子上。他一切的行为举止非常诡异，为的就是用手机向妻子自证清白。昨天在生日宴上，高家维的衣领上多出个口红印，这让两人感情有了隔阂。监控确实拍下丈夫被撞了一下，可公司这个小职员却让方唐心里惴惴不安。就在这时，高家维拿出了小票上的同款包，谎称是要结婚纪念日再拿出来的，可为了赔罪，这才提前拿了出来。男人看妻子信以为真，便放心的喝起了汤。喂，老高，你是不是最近买了一个白色的名牌包啊？我不管你是送给谁了，赶紧给你老婆买一个，
我跟你说，方唐今天来找你，跟我说的那番话绝对不是白说的。很快到了团建的日子，方唐一眼就看到监控视频里的那个女孩，她主动上前打招呼，说话间透露着调查信息。你刚进公司吧？我入职快1年了，猪猪介绍我来的，她是我闺蜜，而且猪猪总说你们俩是模范夫妻。谁曾想，方唐刚一转头，又看到丈夫和下属猪猪的暧昧举动，她不清楚里面是否有什么秘密，只能先加眼前女孩的好友，好日后再另做打算。就在两人准备回家时，方唐无意间在丈夫车上看到可爱的蓝牙耳机。哦，我想起来了，昨天晚上我不跟你说过我加班吗？后来送猪猪去地铁站，她坐了我的车，估计是她拉的。眼看妻子还不相信，高家维说着便要给猪猪打去电话，声称要是怕误会，就直接将此人开除。她看丈夫解释的天衣无缝，便没打算追究到底。但此事绝不是想象的那么简单。女人本打算和丈夫亲密一番，怎料男人的早早入睡，竟直接让妻子嗅到了危险的气息。只见她起身站在镜子前，看着自己如此完美的身材，却得不到丈夫的芳心。直到这天，方唐无意查到小区后门监控，谁曾想她不仅看到了狗狗丢失的画面，竟还发现丈夫和陌生女人暧昧的举动。方唐顿感晴天霹雳，她没想到丈夫把爱犬丢在一旁，毫无顾忌地和女人有说有笑。她当即找闺蜜说起了此事。她一直说毛毛是在东门丢的，可明明就是在北门外头。那这是找狗哎，你瞎说让我怎么找？她也不是对毛毛没有感情，可你可这样也不跟我说实话。她就是不想让我知道那天发生了什么，她见了谁。方唐真的不敢细想，高家维在杭州一系列奇怪的行为，还有根本解释不清楚的包，这些事情加在一起，让谁不多想。闺蜜让方唐不要慌，她现在只想问一句话：如果这些事情都是真的，你打算怎么办？与此同时，高家卫在准备一场录制节目，可桌子上的稿件却让他极为生气。母狮子的耐心是公狮的10倍。女人在辛辛苦苦生孩子、怀孕、做家务的时候，男人在干什么？在追逐别的母狮子。女性的性让男人觉得这种心理是一种放松，也会导致男人越来越放肆。好家伙，高家维读下来有种说自己的感觉。就在这时，方唐突然到访公司，手里竟还拿着白色包包，眼神不停在每位员工身上游走，吓得高家维愣在了原地。男人正准备找三儿姐说点悄悄话，怎料妻子的突然到访，竟直接让丈夫的内心惴惴不安。送包啊，你不说这是给客户的吗？我怕你急着用。高家维赶紧将方唐带到办公室，生怕有什么细小的线索被妻子发现。谁曾想，方唐看着鱼缸里的鱼，暗示丈夫最近对自己漠不关心。你要是关心他呀，他就长得好；你要是不看他呀，他就养不好。高家维呵呵冷笑，认为网上专家说的不一定对。他搂起袖子看了看手表，眼看马上就要出门录制节目，怎料妻子却在这里不走了。我得赶紧走了，咱们走吧。你不录节目吗？别迟到了不好。不是，你不是要去妈那儿吗？我想正好路上送你。就别管我了。高家维不清楚方唐想要干嘛，一路开车都心不在焉。与此同时，方唐叫三儿姐进办公室聊天，这让马小欧一头雾水。无奈之下，也只能硬着头皮走了进来。他们之前打过照面，并且还加了微信好友，没有熟人也只能找马小欧聊。方唐想知道高家维最近是否有奇怪的行为，或者近期与哪些女性接触的频繁。这我也不能乱说，高总真的和大家关系都挺好的。高家维让秘书发短信回公司，暗中打探一下方唐走了没。这不问还好，他得知方唐一直在和马小欧聊天后，竟当场吓得胃疼，内心的慌乱让他无法继续录制节目。助理猪猪急忙回公司拿胃药，可他又不知药品放在何处。马小欧见状便出言提醒，这直接引起了方唐的怀疑。与此同时，高家维实在无法继续录制，索性叫停节目组，一边吃药一边问猪猪办公室情况。他得知方唐还在，又生怕马小欧说了什么不该说的，当即果断地跑回公司。高家维假装不清楚发生了什么，故意询问妻子怎么还没走。怎料方唐说出跟马小欧聊天后，高家维却出言不逊地贬低他。她在我这儿就是这个喂鱼的小妹，她能有这么大本事吗？恰巧马小欧听到了这些话，递上水杯后慌乱离去。方唐认为不应该这样说员工，怎料高家维却心虚解释这就是事实。他想喝口水掩盖内心的紧张，怎料滚烫的开水入口，竟差点把嘴烫掉。他们离开这里后，马小欧的心中却若有所思。高家维录节目的状态令唐总非常不满，经过同事奇妙的劝解，唐总答应晚上在茶馆聊聊工作的事情。怎料两人说的是8点，奇妙却通知高家维9点到。他为了自己位置不被抢，偷偷暗示高家维私生活不检点，倘若真是出现了丑闻，表示自己完全可以力挽狂澜。唐总见高家维不守时，以此也有了偏见，并承诺了独自上节目的事情。等高家维来后，奇妙以唐总有事来不了为借口，并且还装模作样的答应，声称会替高家维在唐总面前说好话。当晚高家维想看方唐手机，奈何设置了密码打不开，然而他一切举动全都被方唐看在眼里。隔天方唐约奇妙见面，
想了解一下丈夫最近的情况，怎料却被奇妙的秘书大宇拦了下来。你千万不要相信奇妙，你什么意思？我不想看到发生在我妹身上的事情再发生在你身上。大宇拿出妹妹的照片，1年前就是听了奇妙的女德理论，没过多长时间妹妹就自杀了。然而大宇偷偷潜伏在奇妙身边，为了不再有人上当受骗，他尝试各种办法收集证据。这辈子我最开心的就是你做我姐姐，希望下辈子我还是你妹妹。他不清楚妹妹在胡说八道什么，可还没来得及询问，女孩便从这里跳了下去。等大宇赶到案发现场的时候，妹妹早已面目全非，被推上救护车。他简直难以相信，明明妹妹平时活泼可爱，怎会突然跳楼轻生？这让他无论如何也想不明白。直到这天，大宇无意中翻开了妹妹的笔记，竟意外发现了一个天大的秘密。他看着上面记录的点点滴滴，竟然是男友的抛弃，让妹妹丧失了活下去的希望。怎料大宇仅仅一眼就发现了问题。这些并不是导致妹妹轻生的唯一原因，更严重的是这本书，一本足以洗脑让人发疯的书。于是他心中暗暗发誓，一定要给妹妹复仇。大宇剪去长发，故意接近那本书的作者奇妙。他们表面上是解答疑惑的情感专家，私下却是为了流量胡说八道。这天，一对父母来公司打闹，他们的女儿就听了奇妙的女德理论，差点上吊自杀。大宇完全能感受到女孩父母的绝望，内心对奇妙的怨恨与日俱增。于是他联系二老进行采访，全程录下来龙去脉，搜集证据，好为日后的反击做准备。与此同时，方唐怀疑丈夫有秘密后，当即约奇妙聊天。绝对不能怀疑。但是哪有那么多但是啊？我就问你一句话，有最直接的证据吗？这男人在外面需要应酬，吃一顿饭，见不同的人说不同的话，搭搭肩膀，拉拉手，偶尔呢假模假式的拥抱一下，这个你应该知道呀。方唐索性打开天窗说亮话，是不是高家伟有什么事情是自己不知道的？然而奇妙却沉默不语。事后大宇偷偷跟踪方唐，故意制造两人相遇的机会。他让方唐千万不要相信奇妙说的话，将妹妹如何被洗脑后堕入深渊的事情说了出来。大宇不希望方唐成为下一个。你去找奇妙是因为怀疑高家伟的事情吧？具体的情况我不知道，但是奇妙告诉我，高家伟现在有问题。看来刚才奇妙有意隐瞒此事，但他不清楚该相信谁，是有还是没有？你亲眼看到了吗？这句话是奇妙刚才跟你说的吧？有什么证据？大宇没有任何证据，但女人的第六感不会错。他认为在方唐去找奇妙的时候，心中俨然已有了答案。再多的猜测也只是猜测，我不能凭别人的三言两语就认定自己的丈夫有问题。方唐没有多说什么，心中若有所思地走出地铁。与此同时，奇妙给高家伟打来电话，让他最近注意一点。方唐刚刚来找过我，足足46分钟。你的事儿他可都知道了，除了不知道是谁，剩下他可什么都知道了。你别怪我不提醒你啊，你自己看着办吧。女人只是听了一下路边吵架，竟意外想到如何调查丈夫的阴谋。她不动声色地回到家中，故意大声叫出丈夫的名字。眼看家中漆黑一片的没有人，便开始了接下来的行动。方唐从柜中拿出了备用钥匙，乘坐电梯来到地下停车场。她相信如果丈夫有什么动作，行车记录仪里一定会留下线索。方唐坐在车里惴惴不安，生怕看到心中所想的那样。可犹豫再三后，他还是怀着忐忑的心情打开了行车记录仪。虽然他一直有所怀疑，但看到三姐两人有说有笑后，这才意识到之前的判断根本没有错。与此同时，高家卫正和朋友喝着小酒聊着天，浑然不知危险正在一步步逼近。他喝得醉醺醺地回到家中，不清楚妻子为何坐在客厅，可此时的他也顾不了那么多了，直接躺在沙发上蒙头大睡。方唐默默坐在旁边，脑海里不断回想起过往的点点滴滴。那时方唐还是一名出色的医生，因为偶然的机会与奇妙结识，于是她向对方推荐丈夫的稿件。从此丈夫的事业蒸蒸日上。为了支持丈夫的事业，方唐白天在医院忙前忙后，晚上还要回家通宵帮丈夫写稿件。即便如此也无怨无悔。然而等高家维得到栏目组签约的机会后，他却想着让妻子辞掉工作来帮助自己。方唐一直做到天亮，眼看高家维已经醒来，我有个问题想问你，你是不是和别人好了？你听谁说的？你别听别人胡说。方唐只想从高家维嘴里听个实话，怎料丈夫的敷衍顿时让她明白了一切。在闺蜜的劝说下，方唐不动声色地维持现状，打算暗中收集证据，好找准时机进行绝地反击。高家维仔细回想着妻子的反常，总感觉哪里不对劲，于是便将奇妙叫到办公室，想让她给自己想个办法。怀孕了。方唐怀孕了。是她怀孕了，是马小五怀孕了。大宇趁机将录音笔放在办公室，他笃定从两人对话中能获取一些信息，可他暂时没办法拿走证据，干脆联系方唐过来。高家卫看到妻子来后很是疑惑，心都快提到嗓子眼了，可看到是送胃药后，这才放心了下来。笔怎么扔一地，也没人帮你烧。早上跟奇妙开会的时候，被他助理给弄的。
高家卫感觉方糖肯定不光是来送药的，但又想不出能查到什么。你说你没骗我，我要是不相信你，这日子还怎么过？是不是？方糖说完便转身离去。事后他听着录音笔里的内容，整个人情绪差点崩溃。正当方糖要去找高家维对峙时，丈夫却急匆匆地冲了出来。你去哪儿？你不接电话呀？快跟我走！你别碰我！怎么了，方糖？你妈摔了，在医院。此事犹如晴天霹雳，两人临走时不小心遗落了录音笔。然而正是这个疏忽，让穿着黑色高跟鞋的神秘人走了出来，将掉在地上的录音笔捡起。女人回头时猛然发现，丈夫竟带着秘书出现在妇产科门口，这让她简直难以相信，暗中躲在角落里观察着两人的举动。方糖刚才就发现了高家维不对劲，接个电话都要跑大老远。喂，我在医院，有再着急的事回头再说，行吗？我也在医院，也要做手术，帮我签个字，别的不会麻烦。丈母娘的手术成功，直接打断了高家维的思绪。事后他一直想找个机会离开这里，趁方糖不注意，谎称要去打热水。高家维前脚刚走，方糖就收到了闺蜜的关心。怎料在翻看手机时，无意间刷到了秘书马小欧发的朋友圈。方糖打开一看，竟发现照片上的病房和母亲住的一模一样，这让他一时想到了什么。高家维着急到洗手间接通电话，竟听到了不可思议的消息：宫外孕，要手术啊！我马上过来。就在男人准备冲去解决问题时，不料妻子却从背后叫住了他。水打好了吗？手机没电了，我去借个充电宝。我这有。男人内心慌乱不已，焦头烂额的事情让他坐立不安。他想尽一切办法离开这里，谎称妈出事以后方糖什么东西也没吃，这样下去不是个办法。然而方糖的心中却若有所思，怎料高家维竟浑然不知，自己俨然已经掉入了圈套之中。你好，帮我看一下12床的病人，我有点事儿。哦，好，谢谢。高家维急匆匆地从楼上跑了下来。就在男人准备和马小欧说点什么时，怎料医生却叫他进去检查。我有话想跟你说。等我出来。马小欧刚一进去，高家维便直接离开了。然而两人的见面恰巧被躲在角落里的方糖看到。尽管母亲已经脱离危险，但方糖的情绪始终低迷，他不愿与高家维过多的交流。妈这病啊，不是1天2天的，这是持久战。咱俩别都先熬倒吧，换换班。我不放心。我在这儿，你有什么不放心的？正因为是高家维在这里，让方糖才更加不放心。他不清楚妻子什么意思，话语之间逐渐没了耐心。就在他准备出门离去时，怎料方糖却突然阻止，自己先夺门而出。事后他给大宇发去短信，心中已经做出了抉择。两人见面商谈下一步的应对之策。虽然已经掌握了一些证据，不过最重要的还是弄清楚高家维的经济收入，否则始终是个麻烦。方糖准备与马小欧见面，之前都有了手撕的想法，可自从听完录音后，反倒没有那么着急了。他出发前精致地打扮了一番，鲜红的唇膏涂抹在嘴唇上，搭配上多年不戴的精致耳环，并还熬制了一锅红枣小米粥。装好打包来到了医院。虽然不清楚方糖要干嘛，但甜瓜觉得此事绝不简单。多少女人都毁在了不冷静上，但冷静不是装作不知道，真正的冷静是要把主动权掌握在自己手上。女人竟然来给三姐送包好的红枣小米粥，怎料她刚一进屋，竟直接把马小欧吓得原地失禁。方糖谎称来看朋友，顺道看见了门牌号同名，就进来看看。马小欧怎么也没想到，一切的一切全都在方糖的计划之中。我一会儿就出院了，我老公知道吗？应该知道吧？他一直在照顾我妈，一个晚上了都没来看看你。方糖的丈夫和马小欧是上下级关系，他话语间暗带含沙射影，看着对方露出吃惊的神色，心里别提有多爽了。方糖拿出在家中早就熬好的粥，递出时故意露出了无名指上的戒指。就在两人剑拔弩张时，医生走进来打破了诡异的气氛。你好，我是小欧的朋友。你好。那个以后自己回家啊。方糖怎么也没想到，马小欧竟然和医生是同学。他听闻此事后赶忙离去。方糖心中拟定计划后，故意扮回温柔贤淑的妻子，细心叮嘱高家维赶紧回家休息，以免熬夜身体吃不消。然而等高家维抽空来找马小欧时，竟发现病房里空空。经过询问得知马小欧已经出院。高家维来到花店，准备订束鲜花去家里探望，可犹豫过后订了2束。就在他兴致冲冲的准备上楼时，同事奇妙却打来电话。什么事儿？说。情投意合，把咱俩都开了啊！高家维听到工作要黄了，不免有些着急，但奇妙声称还有一线希望，现在唯独能做的就是改变自己，对外需要调整状态，对内当机立断。为了保持在外界眼里的恩爱夫妻，必须确保方糖在身边，保持婚姻的稳定，对你是最好的路。要走好，走得小心翼翼，路怎么走，老婆怎么能哄好，你自己想去。高家卫准备一刀两断，他删除了行车记录仪里的视频，随后又将两人的对话删除得一干二净。犹豫再三后，将刚买的鲜花丢进了垃圾桶里。
高家卫拿着50万去和马小欧谈，怎料对方非常倔强，他当面拒绝了高家维的施舍。就在马小欧起身回屋时，被刚才的事情气得腹痛不止。高家维见状又一次同情心泛滥，将马小欧拖到沙发上准备转身离去。就在这时，女孩的疼痛加上心中的愤怒，让他抓起高家维的胳膊就咬了上去。谁曾想方唐的电话一直在耳边环绕，这才让两人缓过神来。高家维见马小欧平静下来后，便撒腿就跑。与此同时，方唐迟迟打不通高家维电话，他突然想到家中装的监控摄像头，那是之前养狗狗时，想知道两人不在家毛毛会干些什么，竟没想到现在派上了用场。方唐打开手机，就看到丈夫刚回到家中，她通过摄像头观察着丈夫的一举一动，竟没想到高家维直接挪走300万。至于这笔钱用在何处，目前还尚且不知，但高家维将整理好的资料藏在了书房柜子下面。然而这一切都被方唐看在眼中。女人36年从不吃早饭，怎料今天却意外给丈夫做起了早餐。她见丈夫在洗手间迟迟没有动静，便准备暗中调查事情。只见冰凉的小手伸了进去，像似在丈夫口袋里翻找着什么。果不其然，丈夫的银行卡就在包里。方唐取出最为关键的一张，淡定地关上柜门后，假装若无其事。高家维来到客厅，顿感心惊，妻子这些天着实不正常，没想到今天竟给自己做了早餐。可他着急出门，压根顾不上吃早饭。那你开车小心啊！面对方唐的关心，高家维竟一时不知所措。待丈夫出门走后，方唐回复大宇的短信，现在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微微一吹。方唐打开电脑，将卡号和密码输入了进去，看着里面存放的300多万现金，当即印证了心中的猜想。昨天她通过摄像头发现丈夫行为很是奇怪，再加上之前只要问到家中存款，丈夫就支支吾吾，这让她察觉到事情绝不简单。与此同时，高家维并没有去公司上班，而是直奔三姐马小欧家中送早餐，顺便让她签署工作室注销文件。就在两人聊天时，高家维无意中得知昨天方唐和马小欧两人碰面了，这让他吓了一跳，生怕两人又在微信聊天，于是想要查看对方的手机。就在这时，方唐的突然来电吓得高家维大气不敢喘一下。喂，小欧，今天好点吗？我好多了。你要来我家？我给你带点好吃的，我已经快到门口了，一会儿见面说啊。原来昨天方唐关心马小欧，他在聊天时无意透露了住址，怎料电话刚刚挂断，门铃就响了起来。明显方唐是故意为之，他进屋后环顾四周，将家中的情况摸得一清二楚。马小欧的内心慌乱不已，赶忙倒水掩盖紧张。然而方唐却心如明镜，表面淡定地和三姐聊着天，实则话语间暗藏玄机。他上前一把拉开了窗帘，吓得高家维瑟瑟发抖。就在这时，手机铃声打断了两人的对话。高家维浑身冷汗，摸了摸裤兜，还好不是自己的，原来是马小欧要去医院复查。方唐见状也准备打算离去，故意将声音提高去一趟高家维公司，怎料在临走前，他却话里话外地暗示着什么。这窗帘呢，该开就开着，人呢，总是要见见光的。方唐心里很是清楚，现在绝不是揭穿高家维的最佳时机。待方唐走后，高家维急匆匆地离开了这里。他与时间赛跑，绝不能让方唐先到公司知道自己不在。谁曾想，方唐并没有直接去公司，那些话只不过是放出的烟雾弹。她在家中打包好午餐，这才慢悠悠地赶了过来。方唐不为别的，只是来给丈夫送银行卡。这已经第4次了啊，洗衣机又差点通卡。下不为例，下不为例。就在方唐临走时，高家维却告知晚上有个饭局。面对丈夫的谎话，她也只是一笑而过。隔天方唐就来给大郎喂药，她的举动竟吓得高家维精神失常。这什么药？解酒药啊，你不是每次喝多了都吃这个吗？上面写的是头孢啊。女人只是给丈夫拿了一片解酒药，竟不料被认为是在陷害她。这什么药？解酒药啊，上面写的是头孢啊。刚把玻璃瓶打碎了，正好有一空瓶，我就到这里了。男人看妻子匆匆离去，瞬间察觉到事情绝不简单。他将药片放下后，本打算喝口水，怎料杯子刚到嘴边，他又怕谁有问题，思索片刻后将杯子也放了下来。现在他整日胆战心惊，自己在外沾花惹草的事情好像妻子全都知道，可他非但没有揭穿此事，反而最近的行为异常诡异。高家维来找三姐马小欧，准备从中一刀两断，可为了能要回当初放在这里的文件，他不断道歉，承认自己就是个混蛋，当初没有珍惜彼此的感情。马小欧对高家维也彻底的失望了，将签好的文件甩在对方身上，一通着急的电话让高家维收拾完后匆匆离去。怎料其中一张文件落在马小欧家中，他随手捡了起来，殊不知这张文件将在日后有着天大的用处。不是跟你说了吗？我不接电话，说明我在谈事儿。想你了嘛，而且我手机快没电了，我怕你一会儿找不着。你不会给自己做个充电宝啊？难道除了三姐马小欧，高家维沾花惹草的还另有其人吗？事后方唐要去医院取药，怎料他却让高家维先行回家。看似极为平常的事情，竟然让高家维察觉到了异样。
方糖之前就在医院工作，所以闺蜜取出药后，两人聊了起来。与此同时，高家伟每天上班都看方糖写的悬疑小说，当看到最后篇章时，他竟直接吓出浑身冷汗。上面写道已经从闺蜜那里拿到需要的东西，要全看怎么用。既然安逸日子过不下去，那么他决定实施一个绝妙的计划。这不正是刚才方糖去医院找闺蜜拿药吗？高家卫吓得将手中的胃药扔掉，这样下去也不是个办法，整日过得提心吊胆。当晚高家维亲自下厨，只为讨好方糖，缓解两人的关系。就在这时，方糖灵机一动，瞬间想出办法支走丈夫。她拿起对方的手机，多次输入密码后都没有解开，就连人脸识别都用了。看屏幕锁死后，方糖这才满意的将手机放下。随后他又拿出自己的手机，声称自己写了点东西让高家维把关。谁曾想这些都是他故意为之。高家维划开手机，就发现人脸识别已经锁死。他瞬间察觉不对劲，但又不能明着问方糖，只能哑巴吃黄连，故装淡定。事后方糖给高家维拿来维生素，故意声音提高，这是在医院找闺蜜拿的，这东西老吃外面买的不踏实。我一会儿吃吧，先把这文章看完。待方糖离去后，高家维将所有药放在柜中，故意用书本压住，要是发现稍微有所移动，他也能从中发现端倪。当晚高家卫熟睡，方糖却拿走了丈夫的手机。她输入刚才看到的密码，打开后竟发现一条震惊的消息：三姐的事情还没处理好。这又跳出来个小四。高老板，你也能看出来我对你的感觉，我是真的喜欢你很久了。那天晚上美好的邂逅，是我们真正的开始。女人在翻看丈夫的手机时，竟意外发现了一个天大的秘密。她明明已经知道了丈夫跟谁在外偷吃，怎会突然又跳出来一个？难道是另有其人，还是自己真的搞错了？直到看见手机上的短信，方糖瞬间明白了一切。那天晚上美好的邂逅，是我们真正的开始。事情还真是一波未平一波又起，这三姐还没解决呢，又来了个小四。方糖一直在隐忍，她清楚有多少女人都毁在了不冷静上。隔天，方糖就约三姐马小欧见面。她化上斩男的妆容，边喝小酒边等人。方糖也是话不啰嗦，直接开门见山，上来就挑明知道两人的事情，并且想知道他们是怎么开始的。那是一个晴空万里的早晨，马小欧来到高家维公司应聘，怎料对方上来就问谈过恋爱吗？马小欧顿时大惊失色，他不清楚这和工作有什么关系。高家维上下打量了一番，由于马小欧从未谈过恋爱，他逐渐陷入到高家维的猛烈攻势。他在楼下等着送我回家。你家离公司多远？不到半小时吧。不到半小时的路，他开了整整1个半小时。你问他为什么不开那么慢？他说他想跟你多待一会儿。你怎么知道？马小欧突然哽咽了起来，他深知自己对不起方糖，可一切都是高家维哄骗导致的。一开始高家伟就跟我说，你们之间没有感情了，所以……怎料方糖却明白一切，并不是高家卫动了真情，也不是马小欧有几分姿色，而是他年轻好骗，只需要稍微一动嘴皮子，就能将他哄得团团转。马小欧也是事后才明白了一切，怎料为时已晚。事后，方糖来到高家维公司做采访，当问到每个成功男人背后都有一个优秀的女人，那么您给自己打几分？这个问题，你们还是问高先生自己吧。高家维还没来得及说话，就看到了马小欧发来的消息，这让他顿时愣在了原地，直到记者将其叫醒。这下高家维算是彻底待不住了。待他将方糖送走后，立马拨通马小欧电话，要求两人见面。本来方糖是可以在媒体前揭穿丈夫的行为，可经过大禹调查，高家维名下有多家工作室用来偷偷转移财产。他愤怒地质问马小欧，为何方糖两人会见面？怎料马小欧直言所有的事情已经暴露，本以为高家维会替他考虑，没想到居然跑来责备自己，只顾着收拾残局。马小欧伤心地独自离去。就当高家维正要追上去时，突如其来的电话打断了他的思绪。高总，爆了，真的爆了！什么爆了？什么爆了？爆什么了？早上发表方糖写的文章点击已经过100万了，力驱使高家卫抛弃马小欧，火急火燎地赶回公司后，宣布所有员工去泰国旅游。男人还真是有点钱就飘。原来方糖已经将所有事情告诉了马小欧，并用手机拿出了证据。我是不会死缠着他不放的，所以不是我阻碍了你们，你可以去问问。就在他准备打开家门时，方糖却从阴暗的角落里走了出来，两人正式联手。马小欧将高家维转移财产的事情毫不犹豫地告诉了方糖。其实我们2个人都是受害者，而只有他来去自由，毫无损失。这样不对，每个人都应该为自己的错误付出代价。隔天，方糖和高家维在一起吃午饭，现在他的知名度又提升了，所以想在外人面前保持好男人的形象，让妻子保持现状。事后会把挣到的钱与方糖平分。怎料方糖也不惯着高家维，现在他只想知道一件事：除了马小欧，你还有别人吗？我问你最后一个问题，除了马小欧，你还有别人吗？女人希望丈夫能说实话，
怎料男人却淡定地摇了摇头。可让他万万没想到的是，妻子早就知道了一切。现在她并没打算揭穿此事，而是想看看丈夫到底想耍什么花样。男人很是心虚，一口气喝完了整杯红酒。事后高家维约三姐马小欧见面，想让其从公司辞职，怎料对方却狮子大开口，并拿出了之前高家维遗落的证据。这工作室是以我的名字注册的，所以从法律上说，这笔钱属于我。我不贪，100万现金。拿到这笔钱的那刻起，我就会从你生活中完全的消失，不会再和你有任何瓜葛。说完，马小欧准备离去。他给高家维2星期时间，要是到时见不到钱，可别怪自己鱼死网破。高家维短时间内拿不出这么多钱，希望马小欧能够体谅他。那你该后悔之前告诉我太多了，我知道你能找到，等你啊。高家维万般无奈之下将此事告诉了妻子，怎料方唐听完后却毫不犹豫地给父母打去电话。虽然不清楚方唐的用意，但高家维却为之动容。然而没过多长时间，高家维准备好现金交给马小欧，并且让其写下收条，从此两人彻底两清。就在马小欧拿到钱准备离去时，怎料高家维竟还恋恋不舍。你能不能不要走？马小欧看着渣男的举动，只觉得这是一种讽刺。毕竟两人的关系从始至终都不对等，一直以来都是自己在隐忍付出。这次马小欧不会再心软，他知道渣男终究舍不得金钱和地位，更舍不得方唐。当天夜里，高家维梦见自己白发苍苍，孤独一人躺在病房中，反观妻子依旧年轻貌美，但却无情地离开了他。高家维顿时从梦中惊醒，因为马小欧的事情，高家维心情非常不爽，无缘无故地对着员工大发雷霆。你为什么不报备啊？我合同我哪有时间一条条看？以前小欧在的时候，从来不会出现这种问题，你连他1/10都不如。小欧，马小欧已经走了。闭嘴！什么时候轮到你说话了？假如此刻你是这名员工，老板拿着你去跟别人对比，试问谁的心中没有报复的想法？你能做到心如止水、兢兢业业吗？然而他的内心正在密谋计划。高家维发表的小说一时火遍全网，不少人都想立马签订合同，愿意投资他的公司。原本一切都在往好的方向发展，怎料此时网上爆出了马小欧怀孕的录音。你这儿风水问题大师早就说了呀，你这儿容易招烂桃花。马小欧没有说的是气话，他拿什么证明她怀孕了呀？高家维根本不知道是谁发布的录音，只能赶回公司进行公关处理。奈何网上发酵越来越快，根本控制不住。为了尽可能减轻违约赔偿问题，他只能请人研究合同。怎料律师却认为能解决此事的只有方唐。男人跪在地上不断的忏悔，希望妻子出手帮助自己。男人跪在地上祈求妻子的帮助，竟故意将所有过错怪罪到三姐身上。怎料女人听后并没有惊慌，反而从容淡定地询问起了丈夫。方唐，你想骂我就骂我，真的。骂你的话随时可以，现在最着急的是你公司的大麻烦，到底有没有解决方案？高家维想保住奋斗多年的财产，万般无奈之下签订了财产转交协议，并主动提出了离婚。方唐看着高家维匆匆离去的背影，不清楚现在的他作何感想，转身便大步的潇洒离去。事后闺蜜想揭穿高家维的秘密，多年来发表的文章都是方唐代笔，谁曾想方唐考虑到夫妻情分，再加上那些都是自己自愿的，所以并不存在利用和欺骗。你发的那个录音已经是致命机了，也不差这一根最后的稻草。那个录音不是我发的，那谁发的？录音笔当时就丢了。方唐没有那么恨高家维，毕竟婚姻走到今天这地步，不是一个人的事情，就让往事随风，再多的怨恨都于事无补。与此同时，高家维正在办公室冥想，他不清楚是谁将录音公布出去的，直到新经理的来访。是你啊？我想你了嘛，我过来看看你好不好？最后再跟你说一次啊，离我远一点。只见新经理从包里拿出了录音笔，很是随意地放进了笔筒中。原来那天方唐拿到录音证据后，因为母亲住院慌乱离去，录音笔恰巧被新经理捡到。当初高家维应酬喝醉，在新经理的阴谋之下，两人发生了关系。怎料高家维醒后不认账，甚至用钱断绝往来。新经理追求无果，便因爱生恨，最终将录音曝光。如今他知道公司迟早撑不住，毅然决然地选择离职。本来合伙人早有安排，让高家维对外声称录音是仇家刻意伪造，好借此机会消除负面影响。怎料高家维再三考虑后，在发布会承认一切都是自己的错，并且之前发布的文稿都是妻子代笔，从而高家维被舆论推上了风口，导致公司瞬间破产。同时奇妙也因为行业整治不良现象，不得已关闭了公司。两人还真是患难见真情，他们意识到多年的争斗是多么的可笑。我们连自己身边的人都留不住，还当什么情感专家？方唐本打算出国深造，可临走前还是放心不下大宇，怕对方想不开后再次去找渣男韩朝为妹妹复仇。于是方唐打电话联系上大宇的丈夫，
与此同时，大宇跟踪韩朝来到住处，他手里拿着水果刀，二话不说就冲到面前，吓得渣男赶忙将女友推去挡刀。我错了，姐，咱有什么事儿，咱好好说。你冷静点，别冲动啊！我对不起小雨，是我错了，我是渣男，我是渣男，我是渣男。这些话你自己去跟小雨说吧。就在大宇准备动手时，丈夫蒋宁赶来将事情拦下，这才避免了发生命案。他一拳将渣男打倒在地，放出狠话让对方滚蛋，不知悔改的东西早晚会受到惩罚。就在韩朝趁机离开时，大宇绝望地走上楼顶，他准备用死亡面对一切，将用妹妹离去的方式两人见面。蒋宁急忙拦住大宇，并从兜里拿出结婚戒指，好言相劝后打消了大宇自杀的念头，两人重归于好。大宇也终于释怀了许多，在丈夫蒋宁的陪伴下，大宇来医院接受心理治疗，准备一切重新开始。马小欧在机场候厅时遇见了方唐，他再次真诚的道歉，然而方唐却心里清楚，任何事情一巴掌拍不响，既然都过去了，那么就应该选择放下，一起向前看吧。方唐姐，那我们以后……你把我微信也删了吧，忘了这段日子，你以后好好生活。方唐临走前删除了马小欧的微信，正式与过去告别。那么每个人最后的归宿又会怎样？方唐有没有和高家维复婚，以及渣男韩朝有没有得到应有的报应？女人恨不得咬破自己的手指，眼神死死地盯着前方。她一脚将油门踩到底，发誓要撞死前面汽车里的渣男。随着车速越来越快，女人紧张地闭上了双眼。不料下一秒，大宇看着渣男奄奄一息，瞬间露出了变态的笑容。就在这时，电话铃声打断了大宇的思绪，他这才反应过来，原来刚刚的一切全都是自己的幻想。大宇为了替妹妹复仇，无时无刻跟踪调查渣男。韩朝，你躲什么？你再让我报警了？你又交新女朋友了？犯法吗？我跑到哪儿谈项目，你都来搅和我，这都第3家了。你要是这样的话，我真报警了。好，报手机给你报警啊！我这等警察呢。有问题。韩朝赶忙跟人解释，怎料大家见此情形避之不及，这可把渣男气的，指责大宇全家心里都有问题。他心里很是清楚，固然韩朝有着推卸不了的责任，但这不是导致妹妹轻生的唯一原因。更重要的是那本书，那本足以洗脑令人发疯的书，所以他故意接近那本书的作者奇妙，成为身边最得力的助手，并且每次开会都会偷偷录音留下证据。奇妙本是赫赫有名的情感专家，却一直为了名利胡说八道。大宇怕忍不住内心的冲动，每次在情绪达到顶峰时，都会吃下镇定药物。这天，大宇正准备跟奇妙出门办事，好趁机暗中收集证据。就在这时，韩朝突然发来短信，谎称约大宇见面好好聊聊。殊不知，他即将掉进韩朝的圈套之中。大宇刚来到约定的地点，就看到韩朝再次上演渣男抛弃女友。他看着眼前的一幕，不禁想起了妹妹。于是大宇上前劝告女孩看清韩朝的真面目。你必须要跟他分开，他就是一个渣男，他每天都会换不同的女朋友去伤害他们的感情。他刚才伤害你的视频我已经录下来了。怎料女孩却一把将大宇甩开，竟还认为他就是个疯子。大宇见状顿时情绪失控，他不希望妙龄少女上当受骗。就在这时，韩朝带着警察赶了过来，诬告大宇屡次骚扰自己和女友，竟还趁其不备将女友推倒。这时大宇才恍然大悟，原来自己掉进了韩朝的圈套之中，导致大宇被带去派出所。隔天韩朝就跑到大宇公司，故意散布一些谣言，并且向奇妙透露大宇妹妹自杀的真相。本来奇妙不信此事，直到韩朝拿出两姐妹的照片。大宇从来就没有说过他有个妹妹，你别在这胡说八道。这就是他妹妹。你该说的已经都说完了，有问题找警察。你出去，别碰我，我会走。我告诉你，他来这儿上班，他就来报复你，他搞垮你，就像搞垮我一样。等大宇被释放返回公司时，竟发现自己的工牌刷不开公司大门。奇妙并没有将此事告诉大宇，只是将其开除并给予赔偿。怎料大宇并不接受，他只是将内心想法告诉了对方，奈何奇妙根本不听。你看起来是一个冷血无情，对任何人任何事都不会有真感情的人，但我知道你不是。可是你的言论确实影响了很多人，导致他们误入歧途。你今天话太多了，我不想和你解释。出去。大宇坐在这里一动不动，奇妙见状便自己先行离开了。事后方唐两人碰面，他希望大宇能够明白，如果坚持复仇的话，很可能会伤害到亲朋好友。为了达到我的目的，必须牺牲一些人。电视剧《妻子的选择》终于迎来了大结局，方唐与高家维一别两宽，并原谅了三姐马小欧。通过一些事情让方唐明白了，人生不该困于无可挽留的过去，而是应当好好珍惜当下。时间转瞬即逝，半年之后，高家维依旧一事无成，始终没找到合适的工作，就连日常开销都难以维持，每天只能窝在咖啡馆里写文章。能帮我再续杯咖啡吗？哦，先生，不好意思啊，你已经续了5杯了。帮我加点热水。好的，请稍等。为了节省开支，高家维每天只能骑共享单车来回跑。方唐不仅发表了新书，就连肖像都铺满了大街小巷。
高家维看到后笑得很是欣慰。马小欧重新交了男朋友，顿时变回那个阳光自信的女孩，再也没有躲在阴暗角落见不得光的那种感觉了，甚至得到不少朋友的羡慕，找回了值得尊重的爱情。这是我男朋友。大家好，我叫王宇。大宇回到原来的工作，又做起了画画老师，也和丈夫蒋宁有了属于自己的孩子。至于渣男韩朝，他的行为已经传遍了朋友圈，当初非常要好的朋友都已经和他划清了界限，没有人喜欢跟渣男做朋友。他彻底将自己的名声搞臭，成为了人人喊打的过街老鼠。方唐的才华取得极大的成就，同时也逐渐释怀，不仅替高家维偿还了债务，甚至将家中的房卡交给了对方。房子你不是卖了？这个房子有你的一份，要住要卖，你自己决定吧。就在方唐准备离去时，高家维再次真挚的道歉。他回到曾经生活过的地方，不断的回忆着点点滴滴。他们从小家换到这个大房子，因为自己的迷失，导致了两人分道扬镳。高家维后悔不已，抱着膝盖坐在角落痛哭流涕。他清楚两人不会再有任何可能。假如我们只有一次机会，左边是安稳幸福的小日子，平平顺顺稳稳当当，右边充满着新鲜和诱惑，搞不好会一落千丈。那么你将会如何抉择？前方一片迷茫，我们只能在每个岔路口做好选择。如果当初马小欧拒绝了高家维，那是不是就没后面的事情了？可是人生没如果，尽管生活中难免会遇到一些不如意，但我们应该保持积极向前的态度，不断追求更美好的未来。让我们一起勇往直前，追逐远方的梦想。